屏东县的警察局为特别阻止诈骗甲在地公庙、银行佮地方企业合作，要求各行各业一当来主动提供警方诈骗的情报。屏东的警方伫今年8、9月份甲银行合作，嘛成功阻止2摆2600多万的诈骗案。 银行人员把1200万的现金装入去卡绑，摕予姓张的妇人领走。不过，这是银行人员配合警方的第一步。当姓张的妇人摕钱返去到厝的时阵，我们为什么会在这里？不是无缘无故在这里呢？你人收偌济，你唔知影呀？警方提早一步安排人力，当妇人到厝，准备要把1200万现金摕予车手的时阵，警方就直接抓人，避免遮尔大量的钱落入歹人的手头。其实，这名姓张的妇人前后伫无同的银行，互人骗6000多万。最后2摆是伫银行和警方合作之下顺利动落来。那是由4位不同的交易人汇到他的户头，感觉是民间借贷。 不只是帮了一位客户，甚至也许是帮了一家人。跟他以报名牌的方式，让他去投资，投资之后再会丢一个网站连结给他，告诉他说，你现在的投资，你的投资报酬率多高了？ 因为诈骗集团的手路愈来愈多，尤其像姓张妇人的案例，就是使用企业家头家投资的出头来骗一般民众提钱投入，亲像加入的军组成员，拢是诈骗集团安排的人员，甚至后个月政府要普发的1万块，嘛已经变成因肖想的后一个目标。屏东警察局就呼吁民众爱甲目睭闭好金。普发现金的防诈事故，第一不点，就是不是官方的网站，就是没有 gov.tw 不要点。 第二，不填，不要去填这个个资；第三，不转，不要随意的转传这些讯息。警方统计，今年1月至9月受理诈欺案件3700多件，比去年同期减少16%，财损嘛降低12%，成功拿查金额1亿7000多万，比去年增加3成。屏东警察局长表示，会继续参当地公庙企业做伙合作，希望透过宗教的力量、企业的社会资源，斗阵打造全民预防诈骗网。记者柯永哲，屏东报道。